们今天会先从那个 phonetics transcription 开始，然后看我们能够进到多少下一个章节。可是其实大部分跟你们以前学过的东西都是有重复的，所以大家也可以当复习。那 transcription 呢，就是我们希望把 speech 这些言语， speech 这个字的中文我们通常会说成言语， language 会说成语言， speech 会说成言语。你希望把那个 speech signal 写下来，这个动作我们叫 transcription。 这其实是做一个语言学家很基本的训练，就是我们现在把你丢在某一个村子里面，然后这边的阿公阿嬷开始讲话，然后你就要开始能够把他们说的这些话记录下来。那其实坦白说，要记录那个音最方便最诚实的方法其实是录下来，因为那个最真实。然后呢，第二种方法就是因为我们前两个礼拜已经学过你怎么样描述一个子音一个母音嘛，比如说死，这是一个 voice， 它这个你们课本上用的例子是 speech 那个字，你可以说哦，它一开始的那个子音是一个 voiceless alveolar fricative， 然后后面 follow 一个什么，后面再 follow 一个什么。可是你可以想象这个太不 efficient， 所以最后我们希望你们做的这件事情呢，就是你学会这个 transcription， 所以我给你一个 speech signal，它是一个波，然后你可以把它写成这个文字，这样就算那个你有没有看过《星球崛起》？到最后没有电的时候，你所有的照片都没了，就是没有电的时候，你 iPad 也不能开，录音机也不能开，你就听不到这些声音了。所以 transcription 还是有它存在的必要。那在 transcribe 的时候呢，我们就会需要用到一些你们已经知道的一些符号，不过我觉得这个实在很有趣，我很想要让你们看一下。你们知道这个字怎么念吗？为什么是 fish？ 猜猜看，有没有哪一个字它的 gh 发 f 的音 ？photograph， laugh， 然后有什么？这第二个比较难，有什么 o 你是发 it 的音 ，fish， 然后 sh 是从 nation 过来的。这个字啊最棒了，就是你这个字可以告诉在学英文的人，这英文的 spelling 其实非常的不科学，就是它不是一个音符对照一个音的。所以大家在教英文发音的时候，你要告诉你的学生们，就是这个 spelling 呢你就参考一下，可是就是在不同的字里面它可能会发完全 不一样的音。然后我们就有人就说，那你这个 orthography 啊，你这个字母的系统其实很不好，我们应该来革命，我们应该要把所有的字都改掉。我们要改革第一年，有没有注意到那个 replace 的 s 变 c 变成了 s？ 因为 c 很无效啊，它没有办法 depict 到底是哪个音。第一年，你们已经度过第一年了，来看第二年会怎么样？你们可以感觉到其实有一些 alphabet 其实它不太有效， C 啊 X 这一些。然后最后一年吧，对，就是 X 开始，你 让 X 来取代其他的 alphabet， 就这个地方是 the 的音， EU 这个地方其实是 throughout， Y 这个时候是 SH。 可是你可以感觉到这个 reform 其实它是尽量让一个 symbol 是代表一个音，这是现在的英文的 spelling 没有办法达到的。所以呢，我们就创造了 IPA。IPA 也是一种啤酒啦，所以我们 phonetician 如果出去酒吧喝酒的时候呢，通常会喝 IPA。IPA 这个那个 Indian Pale Ale 有出产很多种不同的啤酒，大家要忠于这个 phonetics 修课的原则。那它就是一个 phonetic 的 alphabet system， 就等于是我们共通的一套制度，然后大家用这个制度。那有了这个 system 之后呢，你们知道这个世界其实有很多语言是没有文字的。那当我们 linguist 其中一个 mission 就是，如果我们可以去帮他们把他们的 speech transcribe 下来，我们可以慢慢帮他建立这个字典。那你建立字典的时候，你就可以用 IPA 来建立了。所以我们在 field work 的时候也常常这样做。然后而且这个方法就可以，当你有一套共通的系统的时候，你以后要跟别人说这个字怎么念的时候，你就可以把这个 IPA 写下来，你就会知道怎么念了。那这一套系统理论上呢是可以，理论上是可以 transcribe 世界上所有的语言的。所以这一套今天要发给你们的，我觉得今天我们最有趣的事情是，你们就开始圈你们认识的 alphabet， 然后希望到这个课程结束了之后，你已经可以认识这上面比如 90% 的 alphabet。
理论上你可以用这上面的 alphabet transcribe 世界上所有的语言。那它的设计的目的就跟那个 orthographic reform 一样，就是一个 symbol 代表一个声音，让它非常的 consistent。然后其实它一开始的时候是用这个 Roman letters， 就是你们常见的这个 alphabet， 因为它有为什么要用这些，它的好处就是因为你 keyboard 上面已经有了，你就不用再加 key 进去。然后大家看到那个 letter 的时候也比较不会觉得哇，这个 symbol 我不认识。然后可是大家也知道这些 symbol 根本不够用啊，光看这个，你看这个 symbol 还有这个母音的这个，你们作为 Mandarin speaker 你就应该说诶啊，声调在哪里。你看你有这个 chart， 有这个 chart 子音跟母音的 chart， 可是你的声调没有办法标啊，所以它就需要还有一些系统叫另外一个系统叫 diacritics， 就是可以增加它的象限，让你能够 denote 的那个变化变得更多。所以这一套系统真的很漂亮，而且我今天才知道有2015年版本的，因为我们一直用一个比较旧的版本，所以大家今天拿到的是新的版本。好，那我们在描述一个声音的时候啊，我今天想到这个，我妈常说一个女人的打扮，这是她的，她这不代表本人本台意见呢、啊。她常常说一个人女生的打扮呢，最重要的是她觉得是三件事情，她觉得头发很重要。因为他是美发师，他觉得头发就可以让你整个人看起来很有精神，然后他也觉得衣服很重要，还有鞋子很重要，就是这三件事情他认为可以 3D 塑形一个人最就是最基本的那个形象。所以呢我是认为你们学过的子音的那三个象限有没有，你要知道它是有声还是无声，然后你要知道它的 POA 是什么， MOA 是什么，有了这三件事情之后，你就可以在这个 consonant 的这个图上面 pinpoint 出那个声音来，所以这是你的基本的。可是 diacritics 呢，那些小小的东西就很像你穿戴在身上的 accessories，它可以让你，不是有人说吗，你就多了一件围巾，然后好像整个人都好像变了一个人似的。所以我们要学的这些 diacritics 呢，刚好他们也都在上上下下啊，左边右边，就很像这些音的 accessories。 所以我们今天就主要要学主要的这个声音还有它的 accessories。 然后对于我们 tone language user 呢，以后我们会谈到不管是你用这个重音啦，或者是声调啊，这些我们都叫 suprasegmentals。 有听过这个字的同学举手。 segments 就是我们平常谈的子音跟母音，这些我们叫 segments， 然后中文他们叫音段。然后所有漂浮在这些子音母音上面的，所谓漂浮就是它控制的不只是一个音段，它可以一下子控制很多个音段。比如说我说棉，请问棉里面有几个音段，你们可以分析一下。第一个音段是 M， 后面还有什么 E 后面是不是有 A， 对，然后最后面还有一个棉。可是当我说棉的时候，我是用几声说它，二声。这个二声其实 cover 就好像罩在这个整个 MIAN 上面，控制了这四个音段，它们全部一起往上升了。所以我们为什么称它为超音段，就是好像那个神明一样漂浮在某个地方，你写的时候其实不会把它写出来，你平常写棉花啊棉，你不会标那个超音段。然后你平常写英文，你说 phonetician 的重音在哪里， T 它念比较高对不对，可是你写 phonetician 的时候，你会不会特别把 T 写得很大，就是超音段最有趣，然后最大家最难学的，就是因为你平常写的时候都不写它，所以你在学超音段的时候你会觉得很抽象。可是你们现在就开始有一个概念，我们 syllabus 上面会有一天专门讲 tone 跟 stress， 然后你就记得我们这些他们叫 suprasegmentals。 Sandy 刚刚的问题是说到底 IPN 能不能 denote 世界上所有的语言，还有这些 diacritics 到底能不能算是 IPA 的一部分。基本上这些 diacritics 是整个 IPA 的系统里面的像附件一样，
就是我们刚刚已经说了，我妈说，哎，这头发、衣服跟鞋子是最重要的。可是我们两个穿，就算是双胞胎，他们穿一模一样的衣服跟鞋子，一样的头发，可是你只要戴上不同的 accessory， 其实它就看起来不一样了。所以 diacritics 是设计来，因为我们的子音跟母音的这些 segment 受限于我们已有的 romanization 的 letters， 所以这些 diacritics 可以让你增加好多的 variety， 去 accommodate 其他不同世界上的语言。像比如说声调，这个在印欧语系里面根本就没有tone， 所以你必须要有另外一套这个制度来增加这个 segment 的乱度，它的那个，所以我们你之后再给我看一下你看的那个 source， 它到底怎么定义。可是我个人是觉得这整套都是 IPA， 不是只有 consonant 跟 vowel 这些 alphabet 是 IPA。当然它 IPA 是 International Phonetic Alphabet， 可能会让你觉得它要是 alphabet 才可以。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同学们平常在打 IPA 的时候，这一次提问有一个同学问了一个 IPA 的问题，然后我就发现你是用 SH 去代表许， CH 去代表曲，然后你用这个 spelling 来问了问题。可是以后我们要尽量改掉，就是因为为什么拼 CHSH， 你们猜为什么有的人会用 SH 跟 CH 来代表这些 IPA 啊？你们平常打这些 IPA 好打吗？超难打啊。所以可是问题是我现在就只有这个 typewriter， 我就要把它打出来啊。所以我的方法就是，好，我这一组组起来它就是曲，这一组举起来 组起来它就是许。可是我们在这个 linguistic 的 department 里面其实是可以用这种 penless 的方式来做这个 IPA 的 typing。这其实有一个小故事，我有一次在那个麦当劳里面，然后就有两个高中女生，她们在讨论她们的英文作业，然后她们就说啊，这怎么打这个，她们叫 KK 音标，然后我就忍不住了，我就冲过去跟她介绍这一套这个 IPA typewriter， 因为它太方便了。这个你们就上网去打这个 IPA typewriter， 哒啦，你就打像那个 Stanley 刚刚说的 NG。我们称这个 alpha 比较 ingma， 然后你要打什么都可以，当然当然还可以这个上标下标长 primary stress secondary stress， 然后还可以这个今天我们会谈到的那个 flap， 然后你全部都打好之后呢，然后就把它到你要去的地方把它贴上去就可以了。不过你要记得，因为这一些 IPA 的 symbol 有字形的问题，像有时候你们在 Word 里面插入的那些符号到了另外一台机器就屏幕变乱嘛，所以你要记得，你要不管是叫做 presentation 还是要做作业，你们尽量都把它印成那个 PDF， 它就绝对不会再跑掉了。所以你看其实我的很多 PowerPoint 其实到最后都做成 PDF， 因为这样就可以那个把免于这个显示错误的问题。尤其是我们语言学的 talk， 如果你的 IPA 变成乱码，几乎是很难给 talk 了，因为我们就看着那个乱码，然后我们再想办法把它转回你本来是要说什么符号，就会很不方便。就建议大家用这个 online 的 IPA typewriter。然后你们的课本上也提到啊，就是其实同样的一个，比如说 Gwen 现在跟我们说。在他们那边的某一个语言里面鸡怎么说，然后他说了这个比如说这个音之后，我们每个人写下来的 transcription 有时候会不一样。我印象最深的就是我在美国的时候我跟我的阿拉伯同学是我们一起修 phonetics 跟 phonology 的时候，每次我们要 transcribe 这个音的时候，我都会 transcribe 出来曲，就是那个 africate，可是他们全部都出来许，因为中文里面有没有 africate， 我们是有 africate 的，所以我们在听这些 africate 的时候是很清楚的。可是因为他们的语言里面没有 africate， 所以我现在要说的是，你做出来的 transcription 会受到你的第一语言的影响。你的第一语言在你的脑子里面已经十几二十年了，所以进来的那个 speech signal 会经过一个滤片才进到你的脑子里面去，然后你的脑子会解读它，会根据你过去的经验解读它。所以我就觉得我们在听语言的时候啊，那
是感觉好像有一个那个外星人在你的脑子里面，其实在你的第一语言在里面操控你听到什么东西，你能够说出什么东西。所以大家要记得这个，你在做 transcription 的时候呢，所以我就建议你们在做 transcription 的时候呢，为了避免你有成见，虽然这个成见是你完全没有办法控制的，你最好的方式就是把它录下来。录下来之后，比如说我们两个人的 transcription 不一样，那我们就坐下来，赖老师之后会教我们这个 prot 这个怎么用，我们就可以看到它的 spectrogram， 我们就可以看到，你们现在看一下，你知道我们说 stop 跟 fricative 最大的不同是什么？复习一下 MOA， 什么东西被完全阻塞了？ airflow 就那个空气堵住，完全堵住，然后再放开，所以它叫 stop。可是 fricative 呢，会持续，然后可是你那个隧道，你会把你嘴巴的隧道怎么样，变窄一点，让那个气流就会变得比较速度比较快，产生摩擦，所以它才叫擦音哦。所以那个 stops 的中文叫塞音，就是塞住，然后那个 fricative 叫那个擦音，然后 affricate 你们猜叫什么？涩哦，要念涩吗？就是两个音加起来，像比如说我跟你们说的，我跟阿拉伯同学永远都爱吵，这到底是去还是许？其实我只要看，因为如果是 stop 的话，因为气流完全被堵住了，这边其实是我 PS 过的啦，通常不会这么干净，就是这个地方气流完全被堵住了，所以你在那个 spectrogram 上面完全看不到气流的影响。可是你们在发 t 的时候啊，你们现在能试着看看你能不能分解，你在发 a 它这个 utterance 的时候，你的舌头在做什么事情？一开始的时候你说啊，对不对？啊，就是嘴巴张开，舌头放下来啊，然后下一动，你的下一个动作是什么？舌头上去到哪里？ alveolar ridge 就是牙齿后面的那个，然后你挡住啊上去，然后下一动是什么？放下来，放下来之后你的声带要震动，然后发出啊，因为你要发啊它。所以作为一个 phonetician， 你现在必须要训练自己，你在说任何一个音的时候，你都能够拆解它的每一个动作，那你的每一个动作都会被 spectrogram capture 下来。你在发啊的时候，因为你的声带在震动，你的整个那个 vocal form 没有阻挡，所以它的音量很大，啦啦啦啦。可是这个红线就是你把舌头举上去挡住空气，所以当你挡住空气之后，虽然你没有什么感觉，可是在 spectrogram 上面已经记录下来了，可能60毫秒。然后在这个地方突然有空气跑出来，就是在这一条线的这个地方，你的舌头放下来了。可是你的舌头放下来之后，还有一小段时间，你的那个啊的声音才出来。所以你有没有感觉啊？你把手放在舌嘴巴前面，你说啊他的时候，啊他有一股气跑出来，那一股气的跑出来的时间就是这一段时间，通常大概在50毫秒左右，就是我们所谓的 aspiration， 今天也会再继续讲到。所以我们两个吵半天，这到底是啊沙还是啊恰的时候，我只要在这个 spectrogram 上面看有没有这一个空白，我就知道这到底是一个 fricative 还是 affricate 的。所以以后你们做任何的 transcription， 就是希望你们可以借重这个 prot 这种声音分析的软体，让你们的 transcription 可以更准确。而且你通常如果你们到语音实验室去当小助理啊，你们做的就是比如说会去，老师可能会要求你们哈，你把那个母音开始的地方下一个 boundary， 母音结束的地方下一个 boundary， 然后啦啦啦。如果你不太清楚到底这个地方是怎么样，你可以先下一个那个 pointer， 说哎，这个东西我有问题。你们就可以两三个同学约一个时间，专门看你觉得有问题的地方，在一起讨论。所以善用 prot 这个工具是很重要的。然后我们在描述这个。我们现在就要进到 transcription， 就是你真的在做 transcription 的时候，其实你就是要让别人认识，知道这是什么声音。可是你在描述的时候，有
大约约略描，就是最重要的描述跟细节的描述分这两种。这是我跑去那个 Chicago Police Department， 他们在描述那个嫌犯长什么样子的时候啊，你们知道他们描述什么吗？你们听那个 Police Radio 啊，他说 Suspect， 然后你通常会听到什么外形的描述、穿着，还有呢？身高、体型、年纪、肤色、欸，你们怎么都没有讲那个最脸部特征也会有，你们怎么都没有讲最 crucial 的一件事情啊？对啊，第一个其实是 sex 啊，他到底是 male 还是 female？ 然后因为这个对我们比较难，我跟你们讲一个很好笑，我在美国的时候，我被我的美国同学取笑，他说你们在台湾到底要怎么描述一个 suspect 啊？Black hair, black eye, yellow skin， 就是对他们来说，其实你的发色、眼睛的颜色，还有你的 ethnic group， 这其实是很重要的、很 crucial 的鉴别点。可是，在我们这里就变成没有那么 crucial 了。这件事情其实很重要，是因为你们都学过 phonetics 跟 phonology。我们在 phonology 里面，我们说某一些音它到底有没有 crucial， 就是它有没有 distinctive， 你们要记这个字 distinctive 或者是 contrastive， 就是这个音跟这个音到底是不是不同的音的时候，我们是用 phoneme 这个字， phoneme 你们还记得吗？ phoneme 中文叫音素，就是我们在描述这些 suspect 的时候，最希望的就是我们把它跟其他的人区分开来，我马上就知道这个人就是我要找的人。所以你要讲一些非常 crucial 的 feature。 如果你的 transcription 是为了要知道这个音是什么音，它的 phoneme 的 status 是怎么样，它跟其他的音怎么不一样， phonologically 不一样，你就用这个 phonological 的 transcription。 我用这个例子来讲好了，就是今天如果有两个选美的小姐，然后你要说到底是哪一个选美小姐选上了，你们会用什么 feature 来分开这两个选美小姐？肤色，其实肤色就结束了哎。然后发色也可以这些，所以可是你需不需要跟我形容说，哦，那个这个右边这位小姐呢，她戴着一个银色的皇冠，然后穿着一个红色的衣服，红色的衣服也还蛮 crucial， 因为她们两个颜色不一样。就是，可是比如说她戴什么样的耳环啊，这些就变成太细节了，你不需要告诉我这些，我现在是要你告诉我她们两个有什么不一样。这个时候你只需要做我们所谓的 broad transcription。 你们今天读的那个就是 broad transcription， 有它存在的意义，就是我现在不需要那么多 detail 的 information。 可是如果有一天呢，我们请这位小姐来了，然后你要跟我描述，哇，这你要报道这小姐今天到台湾来，然后她穿着一个很非常 gorgeous 的那个像旗袍一样的衣服，然后 blah blah blah， 这些细节就要都出来，我们才会大家就可以觉得哦，可以欣赏她是怎么样做这个穿着之类的。所以这个 description 就会变得非常的 detailed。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会称你在做一个 narrow 的 transcription。 我们在做 narrow 跟 broad transcription 的时候呢，有时候我们会用不同的这个符号去代表这个东西。那一般你们做的 transcription， 其实你们比较不是去描述它是怎么样跟别的音不一样，你们不是用这个broad transcription， 一般是用这个偏向 narrow transcription。 所以我希望你们现在就先养成一个习惯，你们现在做的 transcription 先用 bracket 去做，然后我们会教你们上这些 diacritics 这一些东西。然后 phoneme 的那个 transcription， 其实你们做的东西有在两个之间穿梭啦，不过你们现在先用那个 bracket 去做。所以再重申一次，就是 broad transcription narrow transcription 呢，就是 phonemic 跟 phonetic transcription 的不一样。那 narrow transcription 的时候，你会希望把它所有你看得到的那个 realization， 它的所有的音的特色全部都写下来，所以就会产生，比如说你们有一个同学就问到 unreleased， 可是如果你只是要告诉我这个声音 transcribe 出来是 cat， 让我知道这个不是 dog， 我只需要一个 general 这个
phonemic 的 transcription 的话，你就不需要把这些细节都加上去。接下来我要跟大家谈的是这个你们已经学过的 phoneme 跟 allophone， 还有另外一个说法，其实 phoneme 是抽象的。你们听过一个 quote 吗？他们说真实的爱就好像鬼魂，大家都爱谈论，可是没有人真的见过它。phoneme 它是一个存在你的脑子里面的一个抽象的代表，你从来就不会看到那个 phoneme， 你平常看到听到的那个都是 allophone。 比如说那个 phoneme 说，现在我们讲 cat， 好，我们派这个 allophone 出去在那个位置上，你用那个音。可是当你讲butter 的时候，那个 t 是不是听起来不太一样了？ butter， 我不是讲 butter， 我讲 butter， 就是在那个位置的时候，你的 phoneme 就决定我们派另外一个 allophone 去发这个音。所以phoneme 是你存在脑子里面的那个精神领袖，然后 allophone 是它你实际说出来的不同的音。 allo 这个字就是变化的意思，就是你的 phone 们，你的声音们有不同的变化。我再重复一下 Stanley 刚刚说的，就是 phoneme 就好像那个完全裸体的那一位那一个人，然后你平常他裸体的时候你是看不见他的，可是他会因应不同的社交场合去穿不同的衣服，所以你看到他的就是在不同社交场合里面看到的样子。嗯，很有趣的 analogy。 我在这边有一个图画，是有时候我也会这样说啦，就是说有时候我们会说我们爱一个人，可是每个人爱的那个表现的方式不一样，所以你可能是 underlyingly，我们说 phoneme 的时候常常说 underlyingly 你是爱的这个人的，可是你表现出来的方法有不同的方式。好，所以我们就 summarize 一下 phoneme 呢，它是一个 mental representation of a sound， 其实它是 a group of sounds。 比如说 t 这个 phoneme， 其实它在 butter 里面，在 top 里面，在 stop 里面，这些 t 全部都不一样，它其实是一个那个精神领袖。然后这些 phoneme 呢都是 distinctive， 就像启恩说的，你把这个 phoneme 换成另外一个 phoneme， 它会改变它的意思。 allophone 呢，就是其实它的 pronunciation 是可以预测的，你知道在这个位置的时候它这个 native speaker 可能会发出什么音，它是可以预测的。然后allophone 就是这一个精神领袖下面一挂好像粽子一样的variant of a same phoneme。 有时候我们会用那个 Superman 跟 Clark 的例子来说啦，就是当危险发生的时候你会看见谁？ Superman。 可是那个太平的时候你就会看到 Clark， 就是在不同的地方你会看到他们，可是你绝对不会同时看到他们。 That's the idea。好，然后你们课本上有提到这个 minimal pair， 我想你们以前都做过了。Minimal pair 是你要测试这个字这两个音它到底是不是 distinct phoneme 的时候，你就看你能不能把它摆在一模一样的位置。可是你们在做 minimal pair 的时候要记住，不能用它的 alphabet 去做 minimal pair， 你要先把它转写成 IPA， 比如说 cab 跟 cad 这两个cab 的最后一个音是 b， 可是你把它换成的之后，它就变成一个完全不同的字了。当这个时候，你才能够称它为 minimal pair。然后同学们呢，可以做一下这个 transcription 的 practice。你们觉得这些 transcription 应该要什么才是这一些字的正确的 transcription？ 好，我知道这个 phonetic 的 transcription 这一个 chapter 其实很多你们可能以前都学过，我们就稍微复习一下，之后就可以往前冲了。你们的课本上其实谈了很多 General American English 的那个 allophonic 的 variation， 那 aspiration 应该是最容易懂的，这个就是你的舌头或者是你的嘴巴或者是你的舌头的后面放下来之后，你后面的 voicing 开始的那一段，这一段有气的这一段我们称为 aspiration。 可是你们可能比较不熟悉的是，我们通常会把这一条线到这一条线中间的这一个时间称为什么？ voice onset time， 就是本来这边是没有 voicing 的，可是从这里开始 voice 开始了， onset 这个字就是开始的意思。所以 voice onset time 呢，它就是这个 temporal 的 interval between the release and the onset of voicing。 可是你要记住这个 onset of voicing
它不一定是母音，因为它的定义只是 onset of voicing， 所以只要声音开始了，那一个点就是你的 voice onset 的那个点。等一下你们会看到另外一个例子是 voice onset time， voicing 比 release 要早。你们先看一下这个时间点，我们的 release 是在这个地方，假设我们把这个地方设为零，这是你的 release， 你的 voice onset 其实大概是在60毫秒之后才是 voice onset。 可是等一下你会看到一个状况是有一个 voicing 在 release 的前面就出现了。比如说第一个就是同学们学的最那个最 challenging 的一个 concept。 好，我们先看你们最熟悉的那个，这边呢是讲 APA， 你们看到这上面有一个小小的 H， 这个小小的 H 就是那个 aspiration 嘛，你们学的第前面的几个那个 diacritics， 所以当有小 H 的时候，你的 release 这一条是 release 到你的 voice onset 啊，55毫秒，你有没有办法说 APA 可是把那个 aspiration 说的小一点，就是短一点，你不要气出来那么多。其实你们平常比如说叫爸爸阿爸阿爸的时候，你们发的是这一个阿爸阿爸阿爸，你其实在发 P 这个音，可是你的 aspiration 很短，大概只有10毫秒，这个很短的 VOT 让你觉得它好像是一个 B， 好像是一个这个 B 有声的子音。可是事实上在中文里面，在 Mandarin 里面，我们只有这两个，就是 voiceless unaspirated 的 b 跟 voiceless aspirated 的 p， 这一点很重要，你一定要记起来。可是那请问到底 fully voiced 这个真正的 b 到底是怎么发出来的？有没有同学觉得自己会发这种 truly voiced 的 b， fully voiced 的 b？就是你要发这个 B 啊，好，你们看这里哦，你们看这一条线，这个 waveform 如果它有这个震动的话，表示你的声带有在做这个震动，然后产生了这个声波。所以这个你要发这个 B 的时 B 的时候，表示你的声带在你嘴巴张开之前，你的嘴巴张开之前，你的声带就已经在震动了。所以你们要不要试试看啊？有没有我在夸张这个有没有觉得我后面有一个跟阿巴就不一样，听得出来不一样，对不对？其实这个 B 你是听不到的，你知道吗？这个 B 因为你嘴巴整个闭起来了，你在这个地方把嘴巴闭起来了，然后到第二条线的时候才把嘴巴打开。那我们现在是说你嘴巴闭着的那一段时间，你的声带是可以震动的，所以你要把手放在这边，然后有没有发现我的我在夸张这个有一个那个很抽象，对不对？这个很难，因为我们的 first language 里面只有这两个，所以你现在要学这个的时候就相对的难。可是很有趣的是，你知道西班牙同学他们有的是哪两个，或是法文应该也一样。西文讲意大利面怎么说 ？pasta， 然后啊 ，tortilla， 那个面皮那个有没有？英文是叫 tortilla， 可是他们会发成 tortilla， 就是 t 会听起来像 d， 它会 unaspirated。所以 aspiration 的这个概念学起来，对于你学这一些有不同 aspiration 状况的语言就会很有效。然后我们之后我们可以一对一的时候练习，你们能不能发出这种 truly voiced 的 b， 这个概念蛮难的，所以我希望你们可以学会。你们可以回家用 prat 录你自己，然后你看看你录完这三个不同的音之后，你的中间这个 waveform 有没有这个periodic 的 variation。 那你再看哦，我们刚刚不是说，我们再重新看一下 VOT 的定义。 VOT 是你的 release 放下的那一刻到
你的声音开始的那个时间，所以这边是零，然后这边假设是五十五毫秒好了，你就用五十五减掉零，所以你的 VOT 是五十五毫秒，没有问题。可是你在算 VOT 的时候啊，有时候会出现，这样我们来看哦，你的 release 在这里，我们说你发 R 八的时候，你的嘴巴是在这里放下来，然后发出了 R 的声音，可是你的声音其实从这里就开始了。因为你的声带在你嘴巴闭着的时候就开始震动了，这就是我说的 voicing onset 不一定要来自母音，它可以来自你的子音，你的有声的子音。所以你就会看到这里的 VOT 写的是负80，就是因为它也是它的假设这个坐标是负80，然后这边坐标是零，你负80减零就变成负80了，因为它在零之前就已经先出来了。算 VOT 的方法就是声音开始的那个坐标轴减掉你嘴巴放下的时间，那这边是你嘴巴放开的时间，这边是声音开始，这边是55毫秒减零就变成55，然后这边是声音嘴巴放开的时间，这是声音开始的时间，你用那个声音开始的时间减掉放下的时间就变成10。可是这个我们假设它这个声音开始的时候是在我们把这个设成零点，那个声音开始的时间是在这里，假设它是负80，你用这个负80减掉零就会变成负80。其实它的正跟负听起来很 confusing， 可是它只是要告诉你你的声音开始是在你 release 之前还是 release 之后。正的 VOT 就是我嘴巴放下了之后我才开始发出声音的啦，那就是正的。可是你先发出声音了，嘴巴才放下来就变成负的了，就这样子而已。可是你们就是要练习每天在家里面练习那个你嘴巴闭着的时候能不能让你的声带震动。如果的会比较容易吗？啊的跟啊哒有没有觉得不一样了？啊的啊的跟啊哒，就是你平常会发的的啵的啵歌是这个，然后你要去练他的 fully voice 的那个好朋友，练会了之后这些有声的子音就没有问题了。然后你们还要记住一点，就是有声的 B、D 跟 B 的跟 G， 可是事实上他们在英文里面出现的时候，如果它是那个字的第一个音的时候，它通常会，我是叫它退化，它会退化成这一个。所以当你讲 BOB 的时候，你并不是用这个 fully voiced 的 b 去发这个 b， 你现在讲 bob bob， 你的第一个 b 其实是这一个，然后第二个它应该是这个 fully voiced， 可是有声的塞音跟擦音在最后的时候有时候会被 devoiced， 这个在你们课本里面有出现，所以就是在英文里面你会真的听到这些完全是 fully voiced 的 b d b 的 g， 就是它被夹在两个母音中间的时候，它就有可能是它原来的那个 fully voiced。可是如果它是在那个字的第一个音的时候，或是最后一个音的时候，它就有点危险，它可能会被 devoiced。好，我们可不可以回答这个问题？你们可不可以回答这个问题？请问其他地方有没有 VOT？ 其他的子音有没有 VOT？我们当然没有办法形容母音，因为母音并没有任何的阻挡嘛，所以我们把答那个问题集中在子音。请问只有 stop 可以用 VOT 的这个概念吗？其实你们问的问题通常都可以从定义里面再想一次那个定义，你就可以回答那个问题了。你们看一下 VOT 的定义是什么，它是一个 temporal 的 interval， 它是一段时间，这个一段时间是从哪里到哪里？从你的 consonant 的 restriction 被 release 的那一刻到声音开始的时间。所以你现在要想的是，请问有什么 consonant 它的 constriction 是会被 release 的？这个你要想 POA 还是要想 MOA？ MOA 啊，因为 MOA 是气流通过的方式嘛，所以你现在问题变成有发哪一个子音的时候，你的气流是会被 release 的。其实基本上就是 stop 而已啊。Fricative
所谓被 release， 应该是你要先被挡起来，我才会 release 你。Fricative 是一直出去的，所以你没有一个时间轴可以告诉你它是哪一个点被 release 了。Africa 里面有 stop， 所以的确是可以。可是，一般我们比较少算 Africa 的 VOT， 因为你的 Africa， 你看啊，你说 ch， 其实你的 stop 之后到你的母音中间还夹了一个什么？还夹了一个 fricative。所以你算的那一段 VOT， 其实你到底哪一段是 VOT， 哪一段是 fricative， 就有点夹杂在一起了。所以我们一般在讲 VOT 的时候，就专门就讲这些塞音的这个 stops 的这种，因为它有很明确的挡下来了，放开了。这个问题很适合你们去想这个 MOA。大家想一下 nasal 有没有你的 VOT？ 所以你要想的是 nasal 有没有 release 啊？当你说拿的时候，你在说啊的时候，你要把舌头放下来。你发么跟啊中间，你觉得它是无缝接轨，还是有一像 stop 那样子有一个结界？就是拿释放，拿释放到啊的时候，因为你的拿是 sonorant， 你们记得 sonorant 吗？就是它是也是会发出声音的，它是比较大声的子音，所以它到其他的母音中间其实是无缝接轨的，你看不到那个像 stop 这样子很明显的，本来什么都没有，然后变成有声音。所以在那里面我们没有在看它的这个 VOT， 不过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其实你们现在的很多问题都可以你自己录下来之后看 spectrogram 解答。我们会进行到那个叫 acoustic phonetics 那个部分，你们就会学会 prot 了。请问鼻音是 voiced 还是 voiceless？ 你们应该要回答这个问题，有带声带来就可以回答。全部都 voiced， 所以你的 voicing 其实一直都存在。你在讲嗯的时候，你的声带已经在震了；你在讲啊的时候，它也在震，所以 voicing 一直没有停过。然后，不过你说的那个就是我刚说的所谓无缝，就是你的 n 跟 r 其实中间你是它的差别不是像这个有一个 release， 然后再到啊这么明确的那个节点。接下来我要讲几个那个美式英文里面的 rule， 你们应该都很清楚了。请问你们有没有学过在 General American English 里头，什么时候你的 PTK 是要有 aspiration 的？或者是你们知道什么时候你的 PTK 是不需要 aspiration 的？请问 Stanley 的名字的 T 有没有 aspiration？ 听起来几乎像 Stan 的对，所以什么时候是没有 aspiration 的？他那个状况是什么？你要怎么描述那个状况？ T 可以接在其他的 voiceless 的字后面吗？ APTT 接在一个 voiceless 的音后面，可是你的 T apt 是有 release 的，所以你们要慢慢学，像写法律一样慢慢修这个法律。它好像接在某个东西后面的时候没有 aspiration， 然后你再继续 define 那个 environment， 再继续 define 一下 fricative 后面。好，那我们再看有没有什么 T 在 fricative 后面，可是它有发没有？你们要先定义一下它的位置啊。你们现在说的是在字首还是字尾啊？字首 ，Stanley 这个是字首的地方。你们先把位置固定下来，然后这个 T， 也许不一定要是字首，也许是 syllable 的开始，或是字的开始的地方。Insist， 那个 T 要不要 aspiration？ 它是 optional， 其实那个 T 可以是 unrelated， 可是它不会是 insist 的，不会像 Stanley 这样子，我们发成的音。所以这个 t 一般是在死 fricative 是，可是你要因为 t 好像不能接在其他的 fricative 后面的。你们想一轮，其他还有什么 fricative？ f 啊 ，sh 啊，然后在字首好像都不行，刚好英文都没有这些字，所以你就要把它就是慢慢 define 到很精细的哦，好像都是在死的后面。所以 k 在死的后面，天空怎么说？没有 aspiration， 对不对？所以 phonology 为什么好玩？然后其实我一直觉得做 phonology 那些人很聪明，就是我现在给你一堆字，然后你要
慢慢好像萃取基金一样萃取出它的规则来，然后我们就说哦，原来 aspiration rule 是这样子。那课本上这个定义我觉得它是逆向操作了。我刚刚是问你们什么地方不需要 aspiration， 可是它定义的方法是告诉你哪里需要 aspiration， 那其他地方你都不要，你可以不要 aspirate。 我先问你们，你们这个音怎么念啊？这个字有两个 k， 这两个 k 你觉得你念它的方式一不一样？你可以把手放在你的嘴巴前面，然后 你感觉一下你的第一个 k 跟第二个 k， 请问第一个 k 跟第二个 k 有没有 aspiration？ 第一个有没有？有。第二个 k 有没有 aspiration？ 你要怎么把第二个 k 念成没有 aspiration？ 作弊的方法就是念得像歌一样就对了，反正我们不太会发 truly fully 的歌。 quickie， 我发现我是因为听了那个美国老师的念法之后才赫然发现，原来我也是念 quickie voice。 可是英文的 aspiration rule 是这样子的，当这个PTK voiceless stop 在 word initial position 的时候，它是那个字的第一个音的时候，你一定要 aspiration， OK？ 所以你发 top 跟 today 的这两个 T， 因为是 word initial， 都要有 aspiration。 然后呢，另外一个状况是他们在 stressed vowel 的前面的时候，就是它那个音节有重音的时候，你们现在开始要有一个概念，英文有重音的那个音节，所有的音段，所有的 segment 都受到保护。你绝对不会去动那个有重音节的那里面的子音跟母音。OK， 像我们等一下会谈到什么 divorced 啊，好好的一个子音就被 divorced， 或者是怎么样，它一般不是在重音节里面。OK， 好，所以第二个状况就是当这个 PTK 是在一个 stress 的 position， 虽然它不是 word initial， 你还是要保护它，你要有 aspiration。 所以像这两个例子，其实你们平常念这个苹果那个字，你觉得你的 P 是有 aspiration 还是有？是有的。我们先念这个字 appeal， 有 aspiration 对不对？可是这个呢，你们念一次，有人念那个 unaspirated 的，可是我们平常念 apple 对不对？ apple它是在告诉你，如果 native speaker of American English 可能会念成 apple， 所以你们以后在学这些字的时候，你要清楚它重音的位置，然后决定这些那个 stops 要不要发音。我以前在美国的那个州啊，它的首府是印第安人的印第安名字。来，你们看看这个字怎么念，哪一个是要 aspiration 的？T 要哈 ，T 为什么要 ？Word initial， 然后这个 P 要不要？因为现在我画了那个算是重音，它现在重音在 P 这个音节，所以 T 要 aspiration， 因为它是第一个字，第一个音，然后 P 要 aspiration， 因为它在有重音节的那个音节，然后 K 就不要了。这个 A 发 E 的音 ，Topeka。你把它想成我们歌科呵，是歌科呵吗？歌，我们那个 bubble muff 的歌 topica， 像我就会心虚，就把它念小声一点，就那个我没有 aspiration。好，再来一个，这个以前没有去学 phonology phonetics 之前也都不知道。它现在这个 rule 就是，如果前面这个 aspiration 呢，有时候会让，因为 aspiration 不是会有一大段空白吗？Particle， 它会让后面的那个 approximant 有时候是 partially 的，有时候是完全 devoiced。 所以你们现在学的第二个，今天学的第二个 diacritic， 就是在那个音段下面画一个小圈圈，就表示它被 devoiced， 虚极化。这个听说现在流行话叫虚极化。那你们会不会发这个音啊？你们会不会 plea？ 你们是发 力，你的了，感觉一下你的力了的时候，你的声带有没有在震动 ？Please， 我觉得我到一的时候好像才开始震动，因为那个 L 很短，所以可能蛮难感觉的。Please， 把它发的夸张一点。你先讲 Lees， 就是那个名字 L I L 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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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然后你发 L 的音，感受一下你的声带的震动 ，Lees。然后把 P 加上去，看感觉一下你那个 L 还有没有在震动 ，Please， 我的 L 是没有声音的，我是到 E 的时候声带才开始震动。
你们先发 lees lees lees， 然后感觉一下 L 的震动，然后把 P 塞进去。那这个呢？这个你们怎么念？ quick quick quick， 你们先念 wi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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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ick， 然后把可前面那个可加进去 quick quick quick。这个 W 有可能是 partially， 就是前面的部分被 devoiced 的，可是后面接近母音的地方感觉有出来一点点。所以等一下我们就会教你们在 prot 上面你怎么看出来是有声还是无声，所以你就回家录自己，或是其实比较好玩是你去录不知情的室友，因为你们现在已经不自然了，你们已经觉得好像应该要这样念，就念你去录几个不知情的室友，然后叫他念三次，然后夹杂别的字在中间，让他不知道你真实的目的是什么，然后他就会非常 innocent 的帮你录这些音，然后你就可以看他有没有那个发有声跟无声。所以语言学或者是 TESOL 的这种硕士的论文，其中就有可能有一个是，好，我们现在假设找出台湾的大学生在发英文的时候通常有这些问题，然后你先去录一个 before， 哦，大家通常会有这个问题，然后你分析出他们的问题，然后你说我设计了一套什么样的教学方法，我可以让他们有效的在两个月里面把这个发音的错误改正过来，然后你就执行那个方法之后呢，你又再录一个 after 的那个，然后两相比较发现你的 after 就明显比 before 好，这是某一类的论文是这样子写的。所以如果你对 TESOL 然后对发音有兴趣，你可以考虑这样子的那个论文的方向。 Coarticulation 其实蛮容易的，我现在要发两个字，一个是 sea 就是海洋那个 sea， 跟 su 就是那个 su as a name，然后可是呢我不要把母音念出来，你们有没有办法听出来我接下来可能会发哪个母音？可以吧，第一个是要发 C， 第二个是要发 SU， 可是你会发现我发第二个的时候我的嘴巴不太一样，我再发一次哦，我嘴巴干嘛嘟起来了，因为我知道等一下我 anticipate 我预期等一下我要发呜的音，所以我的嘴巴先准备好。 anticipatory 就是你已经事先做好准备了，就是后面这个东西影响了前面这个东西，然后这个有时候是前面的这东西祸害一千年，导致后面的那个东西也要跟着它一起做一些发音。所以起恩的那个德文的 case 的确是这样子，就是当你的旁边是 front 是那个 vowel 是比较前面的时候，你的这个 fricative 就好像要做好准备，我要去迎合这个 front vowel。可是如果我身边的这是一个 back vowel， 我就会受到它的牵连，我就比较到后面去。这是一个非常非常 natural 的co-articulation， 就是我们一起就是同步。好，所以 co-articulation 就是这些 articulatory 的这些 gesture 呢会 overlap。 我觉得最有趣的一个 overlap 是，哦，比如说你能不能同时发 kp 这两个音，就是你发可的时候其实你的嘴巴前面是可以闭起来的，就是这两个 gesture 其实是可以一起存在的，因为K 用到的是 back of the tongue， 然后顶在 villain 上面，然后 bilabial 是前面两个 lip 结合在一起，所以这是我见过最有趣的 overlap， 就是它是两个可以连接在一起。我应该找一个实际的声音给你们听听看。我们在学这些 phonology 啦，或者是什么 historical linguistics， 为什么中古汉语变成这样，然后这子音又变成这样这样这样，其实很多最大的动力其实是我们很懒，就是啊，这个音，哎呦，这两个差别这么大，我们把它弄近一点，然后这样我们发的时候就可以不用舌头不用走这么远。Ease of articulation， easy 那个 ease of articulation 是驱动很多我们的 phonological change 的一个
那个动力。不过这些名词很拗口啦，就是它有 anticipatory， 有人就叫什么 right to left， 是因为从右边过来，然后 backward， 然后 preservative 就是 left to right， 就是你要保留原来的那个 feature， 然后让它往右扩散。这些你们就大家记一下这个概念。这个就是那个 consonantal， 就是 stops， 它在 release 的时候呢，有时候你可以不要把它release， 比如说计程车在美国有时候会被叫做，除了 taxi 之外你还可以叫它 cab， 可是 我现在发两种方法哦，一个是 cab， 一个是 cab， 这两种有什么不一样？第二种为什么听不到 b divorced cab， 你们注意到我的嘴巴根本没有打开。我们不是说你的 stop 要 close， 然后要 release 吗？就是我做了第一动，可是第二动我就不做了。cab， 你可不可以这样子说 cat， 猫？你可以说 cat， 可是你可不可以说 cat？I like that cat。就是 speaker 的时候会偷懒，我的 t 不要下来，我嘴巴不要张开。给我一个字是 K 结尾的，有没有什么字是 K 结尾的？哦、oh, ，G 结尾也可以 ，dog， 可是这我可以说 dog， 就是 closure 不要放下来。当你做这种动作的时候呢，就是封口，就是你就不能那个，你就用这个第三个 diacritics， 就是用一个右上角的这个直角，就表示你这个 stop。没有 release， flag 跟 tap 其实基本上是同类似的概念。然后课本上给你们这三个例子，我觉得超好的，你们以后就拿这个去考你的学生好了。好，攻击这个字你们怎么念 ？Attack， 这个 t 要不要 aspiration？ 要，因为它是 stressed。OK，attack。Attack， 然后那个阁楼呢？阁楼是 A B 还是 C？ 一般在美国你会比较常听到第三种，就是你是念 attic 还是 attic？ 它是比较像 flap， 就是它是很这个 flap 就是弹上去马上下来 attic， 这个是发完全发的的音。这是把它发成 flap， 这个图是要告诉你们，如果你真的把它发成的音 addic 的时候，它的声音会很比较长，所以 addic 的这个 flap 是从这里到这里，它其实是比你真正发一个的 truly voice 的要短的很多，所以我们才会叫它一个 flap 或 tap， 就是你基本上就是要像弹舌那样子上去马上下来 addic。然后像 butter、letter 这些也都是弹上去马上下来。那 glottal plosive 这个几乎是，通常如果一个学生已经学到 glottal stop 了，而且很会用了，通常他的发音已经到一个 advanced level 了。所以请问各位同学，你们平常有没有在用那个 glottal stop 啊？那个纽扣你们怎么说 ？button。这个课本上的第一个例子，这个。But 这个是英式口音的例子，你们看一下课本，你们第一个这个其实是英式口音的例子，所以它的那个后面的已经没了，你知道英式口音会把那个吃掉。我们先讲美式口 glottal stop， 就是我们现在不是我们学过的 stop 有哪三个，有哪三个位置，你们学过的英文的 stop 有哪三个位置，你可以把空气堵住然后再让它走。 bilabial， 下一个是alveolar ridge 的地方，然后再下一个是 velum 的地方，中间都还可以，只是英文没有。我们今天会看一些其他的，可是再往下，其实你还可以塞，你还可以堵住其他的地方。可是英文里面有的是你把 vocal fold 整个堵住再打开来，所以它听起来其实很像一个你们发一下那个你感觉一下你所有的嘴巴里面的所有的 articulator 有没有在动？
都没有。你在发出那个声音的时候，全部的动作都在你的 larynx 里面，所以你的那个 glottis 其实是被那个 vocal 关起来，然后再打开来，所以它叫 glottal stop， 就是空气是堵在那里了，然后再打开来，所以就是这个你就常常练那个button， 就是把那个 T 换成button kitten 小猫，试试看 kitten， 就是你在发那个声音的时候，你的嘴巴要打死不能动，然后只靠这里，然后发出一个的那个音，那个就是 glottal stop。 你们要狂练你们这一些音。你看像我们现在肢解这些音段之后，你就发现其实那个 glottal stop 不是真的是鼻音，它后面有鼻音，所以它会让你觉得它好像发一个鼻音，可是事实上它是这边全部都不用动，只在这里吭一下，然后就可以发出那个声音来了。你看可是我知道你现在 percept 你的整个感觉就是那个很难发，所以你觉得那个比较费力，可是你可不可以尝试跳开来看这件事情，就是你讲 mong 的时候，忙之后下一段，如果你要说特的话，你舌头要伸到前面去，然后再下来，忙舌头上去 turn 下来。可是我说忙的时候，我舌头连上去都不要上去。所以我们如果把那个 ease of articulation 定义成舌头活动的程度，就是语言的演化有时候会倾向我最好是那个舌头都不用动啊，就这样子躺着，然后就可以发出一个声音来 ，mountain。我们现在是把 t 置换成了 glottal stop， 而且还不用那个 schwa mountain， 因为那个 nasal 是一个，你们记得下一个啊 ，syllabic 的 consonant。我觉得他们就是革命成功的子音，就是你看我们讲那个 mountain 的时候 ，mountain 是有几个音节的，两个，而是第二个音节本来的 nucleus， 本来的那个核心是谁？本来比如说 mountain 的时候是那个 schwa， 对不对？ t a n mountain， 可是呢，现在 schwa 被赶走了，这个 nasal 变成了一个那个子那个音节的核心，这会不会太玄啊？不会吧？那个 syllabic consonant 就是Nasal 跟 liquid 在英文里面都有机会变成 syllable 的核心，所以 Stanley 刚刚那个问题是说 mountain 的时候schwa 也很好发啊，然后我现在的跟他讨论的点是说，当你变成 mountain 的时候，其实 schwa 你还不用发那个 schwa 的声音，因为 nasal 已经变成了 syllabic nasal，然后 glottal stop 我又不用动舌头，所以我是认为这样子比较容易发。可是因为我们是second language learner， 我们认为的 difficulty 跟 native speaker 可能是不一样的。我刚说的那种音韵演化的原动力是，我是 native speaker 啊，我就觉得这样子比较好发，我就这样发。好，我们每次都跟你们说 interdental 的 think。可是请问你们平常在讲 think 的时候，你真的会老老实实的把那个舌头放到两个牙齿中间去讲 think 吗？你有时候会不会说很快的时候变成 think， 就是在上牙齿的后面 I think this is right， 你的舌头也在偷懒啊。所以 Stanley 其实刚刚讲到一个重点，就是舌头你叫他往前走往后走，他就觉得这好费工哦。你让他那个可以往中间 centralized， 就是他会比较 relaxed 的 form， 所以突然会有这种状况。 velarization， 你们有没有想过为什么 dark L 那个在叶子里头的时候，你们发叶子怎么发？你的舌头的尖端在哪里？ Alveolar ridge。 可是当你说 I feel， 我感觉，你发那个 L 的时候，你的舌头的尖端在哪里？有没有挡住那个 Alveolar ridge？ 有没有抵着那个 Alveolar ridge？ 有的人会故意去抵，可是那是错的。就是 L 它在母音后面的时候呢，
其实你的舌尖是下来，舌那个后面的 tongue back of the tongue 是举上去的，然后举上去其实它是靠近 velum 的地方，所以我们才会把这整件事情称为 velarization。所以你的 L 如果是在母音的后面的时候呢，它发的那个音感觉就比较深沉，没有那么轻快，所以我们叫它 dark L。啊 ，post vocalic 就是它在一个母音的后面的时候就会产生这个 dark L。所以你就记得我这个图啊，就是当你变成 Darth Vader 的时候，你就是已经到了黑暗势力的那一边。所以 dark L 其实是在音节末端，你在母音后面的时候，你就要发出那个 dark L 的声音。我们语言学家通常就会对自己的小孩做实验，就是那个像我们的 bilingual 的理论，就是如果你会讲很多语言，这个对你的脑神经的回路是有好处的，因为你同样一个东西你要连接不同的语言，就得走那个稍微不一样的 path。 有一个那个好像是 UCLA 的 phonetician， 他就做了一个很坏的实验，他就想啊，奇怪，这个为什么我们成年人都已经学会 dark L 了，所以你讲 feel 的时候你不会讲 feel， 你不会讲那个 light L， 那我的小孩出生的时候呢，我就在他所有的 input 里面，我跟他说话的时候都不要产生 dark L， 我就跟他讲 feel， this is a ball， 然后还有什么 I'll kill you， kill 跟 kill。 所以他那个小 Peter 啊，从小就讲Oh, this is 什么 ？Oh, I feel good. 然后什么 ？I'm gonna kill you. 就是他就用 light L 去取代，就是他就只知道 light L。就他上幼稚园之后，就爸爸就觉得哇，好成功哦。所以果然，我如果不要给他那个环境，他就不会自己。你知道，其实这些 phonological rule 对 native speaker 来说，我们不需要被教，你知道吗？他们不需要被教，他是自己。累积了好多的 database， 然后就突然哦，原来是这样子。可是他上了幼稚园之后，就发现奇怪，我说话怎么好像跟其他小朋友不太一样？所以他要自己慢慢的把那个 dark L 带进来，因为他认识其他人之后，那个 input 就会有 dark L 的 input， 然后他就变成了 dark L 的那个。这个 intrusion 其实就是你们以前 phonology 可能学过的那个 insertion， 就是明明不在那里，为什么塞了一个音进去？可是你们会不会这样做啊？你们念这个字？长度这个字，你们会念 length 吗？念很快的时候，你们念 length length length， 念三次，有没有觉得有一个 k 的影子在那里？同学，你们知不知道，台湾同学在发这个 velar nasal 的时候，有时候会啊，最经典的就是你们怎么讲南港展览馆？哎呦，都很清楚哎。可是有的人会变成南港展，就是把所有的 velar nasal 都变成 alveolar nasal， 然后 alveolar 就变成 velar nasal。 南港展览馆就是很难，有对某一些人来说很难念，所以你要监测这个人的那个 nasal 到底有没有说的。他有时候连说中文都说不好，为什么会有这个 k？ 可不可以不是 k？ 他有没有可能是 t？或者是问为什么会有一个 K 塞在那里，你有没有想过 velar nasal 在那里，对不对？然后 velar nasal 它不是就堵住那个地方吗？ velar nasal 就堵住那个 velum 那个位置，你要怎么发出一个 velar stop？ 堵住放开它，你就会发出一个 velar stop。 所以就像你刚刚问我的那个问题，就是你现在前面是一个 nasal 了啊， nasal 也是一种 stop 啊，它在嘴巴里面挡住某个地方，然后后面发出声音来。所以后面接了一个子音的时候，你不是母音的时候，你这个 velar nasal 放下来的时候，它就可能就刚好在那个瞬息之间产生了一个 stop。 这个真的不是你刻意去加的，因为你本来是发 velar nasal 然后放下来就变成可啦。所以像好Hamster, H-A-M-S-T-E-R， 就是那种小老鼠，那种某一种老鼠，你们怎么念 ？Hamster, Hamster， 好，念五次，念快一点。你的 M 跟 S 中间，你觉得有一个什么影子跑出来了吗 ？P， 对，一定会是 P， 因为你的 M 就是 bilabial 的 nasal， 当你把嘴巴张开的那一刻，它就变成了 P。所以有
很多学生会拼错那个字，因为他在念的时候念出 P 来，他就想要拼一个 P 字在那里。不过就像菲尼问我的问题说，哎，我们要这样讲才正确吗？可是其实不用这么那个特地啦，因为这些其实是不经意的 native speaker 塞进去的，你不发出这个声音来其实是没有问题的。 duration 其实也是我们认为的 supra-segmental 的一部分，就是它不是子音跟母音，它是漂浮在那个子音母音的那个例子里面。我用一个例子结尾好了，你们知道日文里面的建筑物要怎么说？ビル，可是啤酒叫做，这两个字有什么不一样？你两个字建筑物念三次，然后啤酒念三次，预备起，有哪里不一样啊？ duration 不一样了，哪一个 e 比较长？啤酒。然后所以在那个语言里面啊，母音的长度会 phonemic， 会造成意义不一样。这是我们谈 duration 为什么也可以被称为是 supra-segmental。 可是其实我刚刚很 sneaky， 你们刚刚有没有听出来 比如 跟 比如 其实还有一个地方不一样，除了长度之外，它的那个调不太一样。 比如 因为它短，其实它算是高高，但是 比如 就是它有一个 pitch accent，就是那个像我们的痛那样子，所以它其实两个地方不一样。可是我现在只希望你们 focus 在那个 duration， 那个母音变长了之后，其实有时候你会加 glide 进去，所以它那个 b 到后面那个比较像有一个 e 的音进去。所以我们的课本里面讲到那些 diphthong 的时候，比如说像 you 其实有乙跟物的成分在里面，就是母音变长了之后 glide 就可以 sneak in， 就是在前面或在后面。